感知中国力量，军事纪实。用那个望远镜看，火光很明显，有必要的话就上。时间已经接近晚上9点，在人迹罕至的大山深处，3分队突然发现对面山体上出现可疑的火光。情况紧急，分队长唐佳雅带领几名队员到山脚下排查。在曾经发生过爆恐案件的区域，这是一个十分危险的行动。集训队队长马志强也要亲自指挥。有重量，知道不得？有重量，知道不得？然后过来，那小孩没上来吗？光打一下光，后面靠近点。前弹结合打开保险了，就是这个左手食指已经在这个前端上面了，就是只要出现危险，我们迅速上弹。3分队的朱立强没能跟着大家到最危险的第一线去，他和卫生员被留在原地负责警戒。队长，我们现在是继续待命吗？除了待命还是用什么？先待命，能把这个情况排除之后再说。作为一名军人，面对危险时刻，谁都想冲锋在前，但这一次朱立强却没有这个机会。他觉得，可能是这2天老跟分队长起冲突，才导致这样的结果。对此，他很不服气。我有的时候可能给人感觉有点玩世不恭、嘻哈的，但是你只要能用得上我，那么尽我所能去完成。焦急等待了1个多小时之后，在山脚下已经排查结束的战友们终于回来，通知朱立强，他们也可以上去了。离得有多远？大概有2公里。这样子，分队长来，走，你带一个小组。前面这个房子，先看脚印啊，不要有新鲜脚印的话，一定要抛出公示。来，这谁？如果可以，我们就在这儿住了。完了以后，那个啥，外面院子不能生火。经过仔细的搜查，队员们确认这些房屋是安全的。安全。一到晚上，重点就是听声音，整个的完了以后把夜视仪给对那个啥望远镜给他，一直给我观察那个山上那个。如果那个山上那个一晚上不灭，那就是没自燃。对，谁也不会烧那么多柴火，因为这个山上没有柴火，看出来的。啊，如果他半夜灭了，那明天早上我们天气亮，我们必须上去。明白。啊，上。因为晚上我们对现地不了解，而且还下雪，而且还刮风，上去务必是有危险。3分队决定，先以山脚下的房子作为掩体进行观察，天亮之后再对山上的火光进行排查。此时的朱立强要在房屋周围布置好简单的工事，他的手里一直没有闲着，但心里想的却是白天的到来。他一定要争取参加到山上排查可疑火光的任务。同一个晚上，在山口担负设卡堵截任务的4分队也没能过得安安稳稳。对，夜间这一块，我们在这个谷里，应该说情况不明，我们这个在明，然后这个敌人在暗，所以说一定要这个在夜间提高警惕意识。再说这个，相对来说环境比较复杂，这个我们视线也基本上受阻。特别容易这个遭袭。上弹结合。队员们把子弹都压到了枪里，以应对随时可能出现的险情。好。白天，分队长刘峰和队员发生了争执，让他和队员间的关系变得疏远起来。
此时的刘峰，一方面对周围环境保持高度警惕，另一方面也担心着自己还能不能带好队伍，当好分队长。这天晚上，气温已经降到零下30度。早晨5点，一直睡不好的队员们困得实在扛不住了。就是在这时，在外面负责警戒站岗的哨兵发现了异常情况。这边！分队长刘峰的对讲机立刻响了起来。142洞，142洞，149呼叫，149呼叫，收到请回答。请讲。刚才山上有动静。什么情况？石头滑落的声音。在通往前方道路的斜坡方向，队员听到了有石头滑落的声音。这个碎的声音就好像人踩踏某个石头突然滑落声音一样。这是通往山里的唯一通道，周边并没有村庄。此时夜深人静，真的会有人从这里经过？当时心里应该是非常紧张的，没有想别的。4分队要马上采取行动。除了4分队，反恐集训队的其他3个分队都在这座大山里。如果负责设卡堵截的4分队不能完成自己的职责，那么其他3个分队的安全都将受到威胁。面对突发情况，4分队是高度紧张。东侧，一切注意观察，各组长，现在加强戒备，向我靠拢。四周一片漆黑，队员们要想看清楚前面的情况并不容易。关键时刻，分队长刘峰并没有慌乱。白天他已经对周围地形进行了详细的勘察，现在他要迅速召集2组队员，各自形成一个战斗队形，利用交叉掩护的方式向前搜索。二组往北侧搜索，1组往右侧搜索。往右，看坡底上来。山口的地形非常开阔，周围并没有任何可以用来当做掩体的遮蔽物，队员们的行动全在明处，而如果真有暴恐分子隐藏在暗处，那可就糟了。因此，分队长刘峰要不断地提醒大家注意配合。作为指挥员来讲，他的压力是最大的。枪这个随时做好了这个战斗之后的准备，然后这个手指啊全部都放在咱们这个枪窗上面。然而，经过仔细的排查，不仅这条路上没有问题，周围的一片区域也没有任何的问题。那么，队员们清晰地听到了有石头滑落的声音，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夜晚的气温太低，石头下面的雪也跟着遇冷收缩，这就造成了石头的松动。在斜坡的位置，松动的石头也会自然地滚落。查明情况，这是一场虚惊。然而，在刚才处置情况时，分队长刘峰的指挥让队员们的眼前一亮。包括他们的夜间的哨位、杀点的设置，还有协同方式、突发情况表现呢还是比较出色的。但是后面他好的了，后面的话我感觉他表现得非常好了。他的这种指挥还是确确实实给我们起到了作用。虽然在之前的任务中，刘峰并没有处理好与队员们的关系，但这次有惊无险的经历，却让4分队队员看到了刘峰身上冷静果断的指挥能力。这也让大家对刘峰的态度发生了转变。共同经历那一个晚上之后，大家心确实是更聚了。从大家态度，我觉得是挺认可我这个分队长的。
第二天一早，朱立强被安排参加上山。原本个性很强的他，会不会对行动产生不同意见？接受上级检查，在分队长刘峰的带领下，他们是否顺利完成了任务？军事纪实正在播出，《密训天山》，新疆反恐精兵集训纪实第3集。天还完全没亮，朱立强已经开始为还在休息的战友们添煤生火了。到3点钟以后没有月亮了，没有月亮导致哨兵在站哨的时候光线就非常不好。我们只有打手电，打手电就容易暴露。他几乎一夜没睡，一直关注着山上火光的变化。他希望天亮之后可以冲在前面到山上排查。很飘上身子。分队长庞佳佳也一夜没合眼。武警反恐队员的每一次出击都面临很大风险，能让战友们吃上点热乎东西，是他的一片心意。其实我的想法，从我的角度来讲，我不希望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但是也期盼这样的情况的出现。如果出现这样的情况之后，不管是敌方还是我方，我们都将处于危险之中。包括像我们这些战士啊、干部啊，都好多的独生子啊这些事儿，如果谁出个万一怎么办？准备上山前，队员们还要做好最后的准备。这一次，朱立强被批准上山了。验枪，强制性能。出发前的验枪，每一个队员都比平时检查得更加仔细。朱立强一再对枪支的安全进行确认。好，从第一名开始汇报我这个枪支性能。枪支性能汇报。枪支正常，强势性照也照完遍，正常。就这个枪上有点硬，手枪枪弹合一啊。前方凶险未知，却以冲锋的姿态面对。在边防当兵这么多年，这是朱立强的习惯，更是他早已切入骨髓的信念。山体非常陡峭，几乎呈90度垂直，积雪覆盖下又滑又看不到路，队员们只能沿着动物的脚印，小心翼翼地向上爬。往下看了，真的是很恐怖的，很高，而且那个路特别窄，你们也走了嘛，你知道，如果万一脚上一滑了就下去了，九死一生，真的。正前方冒烟了啊！咱爬了100多米。等一下。有房子。朱立强的眼尖，他最先发现了前一天晚上火光的燃烧点。与此同时，山脚下的集训队队长马志强也派出狙击手，时刻观察着山上的一举一动。来，对，放眼这个，上到那儿了，已经那么快了。那个谁，跟你过去。朱立强被分队长安排带领一个侦察小组，迅速上山处置着火点。是啊，现在已经发现了那个点，我现在距离冒烟的那个点有50米。不要直接往跟前走啊，绕着走。如果自燃的话，那一块整个都酥的，会塌下去的。明白，队长。在继续向上搜索的过程中，队员们发现，
这是一座煤山，山坡上散落着一些正在自燃的坑道，半面山体都有被火烧过的痕迹。山上的泥土已经越来越松软，随时都有塌方的可能。山上的面积不小，为了彻底排查人为的因素，朱立强带着侦察小组又绕到后山继续观察。这一次任务下来，朱立强不仅当了先锋，还高标准地完成了任务。而他与分队长的关系，也在经历了惊心动魄的一天之后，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兄弟这个词，对他来说，似乎有了新的意味。把冰棒给我冰吧，到前面我再换，再洗净一点，再洗净一点。跟我同学大学都毕业了，再喝一口吧。哦吼，你看你的口水，不要嫌弃我。一样的血命。回去你这个红绫是请定了，我直接给你买一件，放那几天。只有在以实战出发的角度，才能更好地感受到这种什么是真正的协作。要把身边的每一个人当作亲人，当作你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一个人的内心强大是有限的，但是一个团队的强大，会促使你的内心更加强大、更加坚强、更加勇敢。中午时分，指挥部的参谋来到了4分队，检查他们设卡堵截任务执行的情况。我们考虑这个安全因素，我们这个上面刚刚于山跟您说了，我们打击组和这个观察组全部在这个上面，对吧？我们已经设置路障了，已经把它封死了，需要封死，因为考虑安全因素把它封死了，车辆它肯定必然会下车，要么掉头。晚上封死是对的啊，你必须要有路障才能让它停车。你像这个跟会把昨天。指挥部的参谋看到的是交叉路口都设置了卡点，并且险要位置都安排了观察哨。虽然之前4分队给指挥部留下了拖后腿的印象，但这次设卡堵截任务还是让指挥部非常肯定，这让刘峰多日来的压抑心情终于有所缓解。这几天，刘峰没有一天是轻松的，他和队员之间互不了解。他的威信也曾因带不好队伍受到影响，让他遭受了不小的挫折。但表面上要强的他，其实也一直在反思着自己。眼前的这些队员都和刘峰一样，都是各边防支队的骨干，在作战经验和能力上并不逊色于自己。刘峰终于明白，管理好这个队伍，不光要有不畏艰难、勇往直前的冲劲儿，还要有博采众长的胸怀。直到想通的这一刻，刘峰才真正的轻松下来。此刻，他想起了远方的家。刘峰的家远在湖北荆州，18岁他来到新疆边防当兵，这一待就是11年。他早已把新疆当作自己的家。因为我毕竟在新疆生活11年，有感情很深。去过新疆的人，他回来之后，他绝对会说新疆特别好。为了带好队伍，刘峰已经3年多没有回湖北老家了，而他最惦记的就是他的母亲。以前是你不懂事的时候感觉不到，但你越长大，离家越远的时候，你那种心情就能体现。女人要做到很坚强那个样子，才怕你担心，怕你怎么样子，然后也是放在心里，尽量不给你添加压力。其实家里有什么事他也不会告诉你，你说哎家里多好，你把身体照顾好。他们知道你是干这个吗？知道。我微笑着说：“妈妈，亲爱的，不要害怕。生命在展翅翱翔的时候，从不想漫漫的天涯。”阿米尔高啊，
和刘峰一样，大部分武警边防官兵的家人并不知道他们工作的真正内容。虽然在这次集训中出现的紧急状况最终都是一场虚惊，但是他们时常经历的都是这样的生活，甚至是更危险的生死瞬间。训练不怕苦，训练不怕苦，热血练精力，热血练精力，打仗不怕死，打仗不怕死，军人有血性，军人有血性，敬礼。紧张的集训只剩下最后一个任务。这一次，指挥部将安排队员们在边境线上展开一次模拟实战的反恐演练。4分队的刘峰和3分队的朱立强是怎么执行演练任务的呢？明天同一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密训天山》新疆反恐精兵集训纪实第4集。在暴恐事件的案发地，一场无预案的反恐集训正在进行。我们从河道上面观察，没有必要下去啊。危机四伏中，个性队员朱立强如何学会与战友们生死协作？我想和谐的和谐不了，无理来吗？淬火历练后，剑道队长刘峰又将怎样完成蜕变成长？走进新疆边防一线，看武警边防反恐精英在行动。军事纪实下期播出，《密训天山》新疆反恐精兵集训纪实第4集。